里兰闪石这个东西，如果我们盲目的去找，无异于大海捞针，所以我们必须要赶到可可西里和昆仑山交界的那个地方。这就是可可西里，这就是昆仑山，无穷无尽的戈壁、沙暴、雪山、野狼，在这种山里，能找着一家蜜雪冰城的概率，都比找着紫色的玉石要高。哇，好冷啊！我这生命体征有点不对劲儿啊，有一种很悲伤的情绪涌上头，好像眼泪忍不住在眼睛里打转转。这儿的石头已经开始泛紫了，能看清楚吗？终于给我找到了，就为了这个东西，我真的差点把命都搭上了。